明确对应关系，假设比对字串和某个 URL pattern 所标示的字串完全吻合，则明确对应关系成立，记得吗？也就是我们刚刚以我们刚刚的例子来看，我们就用这个来做。我刚刚是不是写这样？我不晓得是不是写这样，绕一遍，好让它可以绕。我看一下哦，我的程式是这个关掉。不好意思，我关一下。这里，好，那现在就找不到了，对不对？我来 run as。在哪里？怎么找不到？对，因为我按错，应该按这个对不对？当掉正常本来就是会这样的，因为我们写错了。这个时候我就来比明确的对应关系。那很简单，这种当掉的，我说最好的做训就是，你就把这等一下，我一看就知道会有问题，因为这个 request URI 斜线之后的第一个字串叫做应用系统的名字，所以它其实是会去找 CH99 名字，应用系统名称叫 CH99 的，当然找不到，保证找不到。那他为什么不会帮我补这个什么？补这个呢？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用的路径可能是有问题的。这里 query notary 这边，你这里不能加斜线，知道吗？你加斜线表示这个是文件跟目录，对不对？不要加，划掉，这样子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再一次。再一次的话，那我就是让它404啊。那因为改过了，所以我呢看一下哈，这个不用重新启动，出的。开始这个我先暂时换一下啊。因为我要由错误讯息来改比较快，我懒得自己去想。好，这里。重新整理，一定会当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我们应用系统名称，那它会拿这个字串去跟所有的 URL pattern 做比对，如果完全一样，叫做明确的对应关系成立。那现在复制这边再进去，有没有找到？一下就见真章，是不是？马上见真章。重新启动，回到这边来，当掉了。启动后还原，现在不会当了，还是找到 ，OK， 好，明确的对应关系成立，好，表示明确对应关系的 URL pattern 有规则的，第一个。不能有星星，它里面不能有星号，有星号是别的意思，后面会讲。像这个就是有星号，下一页就有星号。第二个，一定要斜线开头。如果不是斜线开头，我们昨天不是有得到一个奖品吗？不是斜线开头，是不是启动的时候就串起来了？还记不记得？很多同学他不知道这件事。你看，当掉，对不对？好，当掉，所以记得一定要斜线开头。如果不是斜线开头，你要有别的写法，就是第2页下面的后面的好。下一页，不，还没完。如果找不到明确的对应关系，表示还有机会哦，还有第2个规则。意思就是这里隐含一件事，先用第一招，就是你看到这个画面，第一招找不到才会用第2招，第2招找不到才会用第3招，它是有顺序的。第2个是什么呢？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。比对字串由第一个字元开始的子字串，比对字串由第一个字元开始的子字串。我现在比对字串好像长了一点点，是不是？
比对这样很长啊，它由这个开始，我把它写，我把它写到这边来。然后呢，我这边写一个斜线心 ，OK， 就长这样。这个叫做比对字串的第一个字元开始的子字串，和假设我比对字串长这样，和什么呢？和 URL pattern 所标示，而且是以星号结尾的字串中不含星号的部分完全吻合。什么意思啊，老师？因为我的比对字串长这样，那明确的对应关系找不到，是不是？找不到的话呢，那我就怎么样？我就开始用第二个规则。第二个规则说，比对字串的某一个子字串，可能长这样，可能长这样，可能长这样，都可以。它和怎么样？和我们的 URL pattern 里面呢，是星号结尾。而且呢，子字串的部分完全吻合，那就会找到了。听懂意思吗？它就会找到了。好，我来做给你们看。这个其实我范例上也有。那我现在想要用这个 demo， 这个叫做 APP survey， 这个叫 APP survey， 两个不一样。可以看到，可以看到，啊。APP survey 让起来是这样，不是 ，My first survey 啊，随便的啊，APP survey， 好来吧，等一下有错误，没有错，什么错误？发现突然间这里有错。它是怎么样的？45行。45行，对，明白。他说有重复 duplicate unique value APP survey declared for identified constraint web component name unique。现在应该不会有了，我看一下，重新起吧。好像没有。我刚刚也没有动到那个，我现在也是。哦，有两个设备名称重复。发现有，我迷糊了，这不对，这要删掉，对不对？有了，有看到了。我应该这样才对，要这样子，这里要把它弄错了，复制错误，应该这样才对。然后呢，这样改成 APP 设备，这样可以，因为这是 maybe。没关系，放到后面来。这应该不会错了吧？这个 survey name 没错了。可是我这里是要改成这个喽，不然一起弄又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我让给你看，不会出现这个。如果这样来让的话 ，run as finish。糟糕，怎么都变成这样子了？谁能告诉我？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加了一个这个东东，我刚加了一个这个，听懂意思没？我加了这个，加了这个以后，意思就是说，我现在提出这个请求哦。你先看我提出的请求是长怎么样？看左下角，左下角那个灰灰那个很小的那个字，有没有？那个意思是写什么？是不是写说 HTTP 冒号斜线斜线 local host 8080斜线 JSP exercise 斜线/01斜线 query locally 点 JSP？ 我
告诉你哦，它我这样讲哦，看这里，好，这边我把它抄出来，来这里讲解，这几项。Query lottery 对不对 ？Query lottery 对，L-O。我跟你讲，这就是一个请求，这个请求立刻利用第一个规则去处理它，有没有找到明确的对应关系？有没有任何一只？对不起，好像我写错了，我就知道还少一个。这样才对。请问在本系统里面有没有任何一个标签的 URL pattern 跟它长得完全一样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哪里有？我们 URL pattern 就这几个啊，找不到，是不是？那找不到，他做什么事呢？他用第二个步骤，第二招去补比。第一招明确的对应关系找不到，才会用第二招。第二招叫什么？全字路径的对应关系，这个时候是符合的，听懂没？那说老师，那为什么不会去用 GSP？GSP 是第三招，第二招没有找到，第二招不成立才会用第三招。现在第二招就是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就成立了，听懂吗？所以它就变成那个是 APP Survey 秀讯息出来。就是你现在看，这个就是 APP 设备，就是我们这边不是有一个叫 APP 设备啊？就是我们安装完以后，立刻有一个自动的这个动作，它 run 就是你 run 这支程式，让 APP 设备这支程式，荧幕上就会看到现在这个样子，荧幕上就会看到现在这个样子，可以吗？因为现在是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成立了。所以 APP Survey 会 run， 有问题？这点好像看起来怪怪的哦。我跟你讲，不会怪。我改一下，我把 APP Survey 变成这样子，那这样看会怎么样呢？这样的话，我们那个就会不会跟它，这就第二招就不成立了，因为它有多一个 AASS 嘛，对不对？那它就会用第三招。就原来的样子，该有的行为了。好，当我的浏览器提出这样的请求，就是左下角看到的，那其实也是这个画面显示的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明确的对应关系？没有。哎，我跟你讲哦，如果有明确的对应关系，刚好长这样，就是有某个 survey 的 URL pattern 刚好就是这几个字，完全一样，它不会去让那个 JSP 哦，你们待会可以 try 一下。它不会去让 JSP， 因为它会让所对应的 survey， 听懂意思吗？如果有一个 survey 的 URL pattern 刚好叫这个名字，它不会去让 survey， 讲错，有一个 JSP 的有一个 survey 的 URL pattern 刚好长这样，它不会去让那个 query loaded 点 JSP， 它会去让那个 survey， 因为步骤一是明确对应关系嘛，我就 demo 一下给你看啊。对不对？步骤一就这个啊，我故意把一个 survey 的 URL pattern 就把它写这样，把它写看是谁。这里有个 my first survey， 就它不是说好 simple survey 吗？那我把 simple survey 的 URL pattern 叫出来，就把它改成 unnamed， 对吧？是不是？就跟他讲一样啦。我们来看会发生什么事。等一下哦，因为这样一让很清楚，会不一样。来，就让这个，这是都可以做出讯息，记不记得？
我们第一天选 single survey 就这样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只要万一有一个 URL pattern 写成是点 JSP 什么什么的，它不会去让那个 JSP， 它去让 URL pattern， 因为它优先顺序是最高的。好，第二招叫做前置路径，我很快把它告一个段落。前置路径就是路径前置相同的就会去绕它。第三招如果也没有呢，第三招就是这个，就是延伸档名的对应关系。我们的 JSP 就是这样做的。如果我写了一个 JSP， 一找不到明确的对应关系，二找不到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，它通通会落到第三招副档名。副档名第三招，你的 URL pattern 要写成这样，新点什么什么什么，也就是说，你在这里面要定义新点什么什么。就同学开始找，老师找不到，没有错，这里是没有的，不用找。还记不记得我说过一件事情？这里面我们除了每个应用系统都有自己的 Web 点 XML 以外，这边还有一个 Web 点 XML， 记不记得？那时候不讲 MindTime， MindTime 讲过啦，MIME 啊，就在这里，是不是？那时候看的就是它。我那时候有说。这个 Web 点 XML 所做的定义是整个应用系统都需要的，讲错，所有应用系统都需要的，意思就是 JSP Exercise 需要 ，Example 也需要的，通通放在这里，那就不用每个自己再写一次，不是累死了吗？懂吗？好，那如果有冲突的话，就是你这边也定，人家也定，他的会 override 这个的，以他的为优先 ，override 听得懂吗？以他的为优先啊。那我们来找一下，听说这里有什么新的 JSP， 找一下，真的有哦，在这里，有看到？也就是说，如果我副档名是点 JSP， 那我明确对应关系找不到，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也找不到，那就跑到这里来了，这样懂吗？那这里什么意思？这里就会由这一个 survey 名为 JSP 的这支 survey 去处理它。那个 survey 做什么事？它就会去把它读进来，转译成 Java 类别档，然后不是转译成 Java 原始档，把原始档的内容改换。我们第三章要让你们看改换后的结果。接下来呢，编译成类别档，听懂吗？编译成类别档，然后就让它。通通由那个 JSP 那支程式去做，这样有问题？这样懂不懂？好，所以有明确对应关系，这个等一下好好看一下。那我时间差不多，我们要休息一下，下午再继续。那做什么呢？我有范例，你们有兴趣同学还可以多补充这里 numbers。这个可能下午也可以花点时间再先让一下啊，告诉你们它的意思。在这里。就这个，我们看明确对应关系，是不是？然后前置路径的对应关系，是不是？到我们下午再来解释这个好了，好不好？下午再用实际例子来看一遍。我们上午先到这边，下午再继续。OK。